家好，我是歌手周深，非常非常的紧张。今天第二次排练完之后，然后也希望能够顺利的把我们这个舞台带上春晚和大家见面，因为是，哎呀，我又不好透露我们所有的节目的细节，希望能够与大家顺利的见面吧。然后每次站在春晚舞台上，都是我觉得是对每个歌手，或是每一位从艺的老师们一个非常大的一个肯定，以及也是一个非常大的非常好的一个机会，陪伴大家过年的机会。我也一定会努力的抓住这次机会，希望能给大家顺利的过年。未来会不会尝试其他跨界的组合？虽然大家就是我们的网友们很喜欢调侃我，就说我很适合语言类节目，但是我觉得我应该顶不住那样的压力，有机会的话尝试一下吧。平平安安，八方来财，十全十美。